上海的老铁啊，楼兰有异响，然后跑到苏州来让我给他修一下啊。那这个是楼兰的通病啊，排气支管断裂咱们直接拆下来修它就可以了啊。这个楼兰的话，减震螺丝也会松，也会有异响，后面的轮胎会有吃胎，就这几个现象啊。这个下面装个支架，理论上以后是不会坏了啊。把这个支管拆掉这个支管。不光这4个支管会断裂，它这个内部豆子这也会断裂啊。那我们看这边，看到吗？裂这么长开着啪啦啦啦啦响我们把这隔热板全部拆掉，这里面全部检查一下有没有裂，有裂了的话给焊好它这个就4个支管漏给它焊一焊，修一修，安装上去，把下面安装一个支架这个地方理论上以后它是不会坏的这一块是不会再坏的把这个焊好这个一定要焊平整焊好以后就这状态焊的还是非常漂亮的然后安装上就可以解决异响包括它的共振这个给它安装支架是先把这圆孔插进去转一下转一下以后我们把这个螺丝用手拧进去最好多扭一扭，就这状态，把这个螺帽上紧这上紧就 OK 了。爆赞，关注小张，修车不慌。